因猪肉样本检测出非洲猪瘟，香港特区政府食物及卫生局于5月13日至14日销毁全港6515头猪，香港猪肉市场停工约一周后于5月20日恢复营市。据香港特区政府食物环境卫生署公布的数据显示，当天有2899头活猪供业界拍卖，总量较暂停供应前少了近一半。当中，内地进口有960头，本地猪有1939头，猪肉拍卖价为每百斤平均2653元，较暂停供应前的1242元升了一倍以上。记者走访香港多个猪肉店铺，不少商家表示，今日进货量较少，出现供不应求的情况，但多数贵买平卖，售价提升不多。销售是不够的，是不够供应的，价钱又起了很多，回来就卖就起不是很多，是啊，今天白做的了，很难卖的嘛，贵得债，卖不到的，贵得债，是啊，是啊，没太暂时的，不是 太长远，不是太现在的，是啊，是啊，啊，即是调整了一点点，两成左右，贵买平买嘛，我们都是做街坊生意的，是不是，你太过贵得债，即是街坊接受不到的嘛，是不是，即是做生意长做的嘛，是不是。即係都算係比之前多啲啦，啊！即係食環署咁做咧，就啲市民咪即係有信心啲咯，對係咪先？当天下午两点左右，记者看到多个猪肉店铺前人来人往，聚集不少购买者。有少量猪肉店铺猪肉已经全部卖完，提前收档。不少市民表示，对于市场供应的猪肉有信心。都食嘅，系都唔担心嘅，系咯。况且呢一档我买惯买熟啦，都知道啲猪肉冇问题嘅，所以唔太担心咯。政府俾得卖都 OK 嘅，煮熟啲咯。买咗排骨同埋腩肉，系啊系啊，好多日都冇煲汤啦，唔担心咁多嘢啦，好多日冇食噶啦，都信得过嘅，喺香港本地嗰啲都信得过嘅。对于猪肉提价，多数市民表示理解和接受，认为目前的猪肉价格合理。我接受的，因为人家内货价都是贵了的，那没理由做蚀本生意的嘛，那自己衡量咯，觉得 OK 那就 OK 咯。接受啊，无所谓啊，接受啊，反正都要吃的，贵的都要吃的，便宜的都要吃的，是不是啊，接受的。我都不好不公买了成200元、平时没有买那么多，因为很多日都没有肉买的了。食环署预计5月21日活猪供应量可达3360头，有猪肉店铺商家表示，经营20来年第一次遇到进货价大幅度提价，相信是短暂的过渡期，预计维持一周左右才可恢复正常价格。